今天最后一天住三井花园饭店 Premier， 在银座2304，房间说大，也没有很大呀，三卡行李箱，走到就差不多满。然后它没有衣柜，它是开放式的，这边，然后沙发。view 应该不错，晚上应该不错，厕所可以看到东京铁塔，从这样一样，空气清净机加加热器，然后一个小的吧台，基本的红酒白开瓶器，好差了，安得，冰箱。空气还是全部无料不用钱，哎，有啤酒，太好了，而且是 premium 的，很符合他们饭店的名字。大概是安尼，等一下厕所有人，等一下再进去拍厕所。